好來繼續來看，有一個藝人叫做義祥，伊鋪文講，伊的愛車變做鳥鼠仔秀，講伊的車的鋼線攏互鳥鼠仔咬害，損失慘重。伊特別呼籲大家唔通佇咧車頂食物件。我的車子有老鼠。藝人義祥看起來遐麼昏的有夠放心，因為伊的車頂有鳥鼠。佮發現車頂有鳥鼠仔屎。鳥鼠加個巴肚肚，伊是氣噗噗。看到沒有？我的後車廂全部鋪滿了粘鼠板，中間還放了花生醬。今天是第2天了，我現在來看一下它有沒有在裡面。看起來是沒有抓到。不幾步，連這隻也無抓到，只好塞去車廂。排檔桿旁邊一打開，全部都是它藏好的餅乾，接着再把地墊掀開，底下的管線都被咬爛了。千萬不要在車上吃東西，也不要放零食，否則你就會跟我一樣。最後，我也會向這隻老鼠提告跟求償。到底鳥鼠是對得來？這個葉子板這裡面啊，然後底盤這下面我們也有遇過，這種你看到有洞的地方，它就會進去啊。老鼠很會鑽啊，老鼠只要有一點點小洞，它就鑽得進去了。哦，它會縮骨功，所以你要去找那個氣味從哪裡來，那你就是。比如說，你覺得味道從這邊來，那你就要把這邊拆開來看裡面有沒有東西。車廠的業者表示，鳥鼠變啊漸漸特別高藏個高米，車頂有空，伊就米入去藏，而且車頂有鳥鼠，主要是看你車攏插佇倒。杜絕就是你不要停在垃圾場或小吃店附近，老鼠會出現，就是它在那邊吃東西嘛，然後你車在剛好在那邊，它就鑽進去。通常客人都是等死掉才會發現。又臭了，因為很臭，非常臭。原來義祥的車頂放真濟死小啊，鳥鼠貪着甜，當然就唔願撒收。是講若互鳥鼠吻入去車頂，就真正要口無目屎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